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睇《粤港娱乐》，我是主播 Alan。 呢段时间谢霆锋啊，唔系几顺心啊。港媒报道佢同王菲呢已经和平分手，结束咗九年嘅感情。于是谢霆锋亲自出面，愤怒咁斥责媒体，唔好耐唔耐就嚟搞我哋啦。结果冇过几耐，谢霆锋带大仔去澳洲滑雪嗰阵，有网友爆料张柏芝都喺同一个地方出现。一家团聚嘅传闻越演越烈，谢霆锋又被传同张柏芝复合啦。呢段感情闹得沸沸扬扬，本嚟就让谢霆锋心情唔好啦。结果近日港媒爆出86岁嘅老豆谢贤病重入咗 ICU， 睇嚟情况好严重。毕竟谢贤已经系86岁嘅高龄啦。去年谢贤获得影帝嗰阵，就有媒体爆出佢领奖嗰时拄住拐杖，嘴巴歪斜，行动睇起身十分不便，被质疑中风。谢贤被爆入院之后，港媒继续跟进报道，话佢嘅仔谢霆锋同佢嘅女谢婷婷都紧急赶往香港照顾父亲。但一身风流成性、女友情人众多嘅谢贤，到头嚟病床边连个老本都冇，实在系令人唏嘘。佢最后点解成咗孤身一人呢？风流成性但自称专一。当年由于家道中落，谢贤只可以草草结束学业，通过报考演员训练班进入咗演艺圈。仅凭借住英俊嘅长相同埋演技上嘅天赋，好快喺娱乐圈脱颖而出。无论系《神雕侠侣》中嘅杨过，定系《千王之王》入面嘅罗四海，谢贤总系可以抓住观众嘅眼球。佢嘅事业都发展到咗如日中天嘅程度。谢贤唔单止事业上面十分七彩，佢嘅感情生活都非常精彩。佢有个五个女朋友，攞佢自己嘅话嚟讲，佢有个五个女朋友，两个老婆，桃花运简直系太好啦。谢贤嘅初恋女友系同佢一齐喺演员训练班培训嘅学员嘉玲，佢喺出道之后仲同谢贤合作咗首部电影《三妻奇案》，郎才女貌嘅两个人呢，被观众点咗鸳鸯谱。于是两个人便顺理成章咁拍起咗拖，但系几十年嘅恩爱相伴，并冇改变谢贤爱玩嘅心态。已经32岁嘅嘉玲面对结婚无望嗰阵，当机立断同谢贤分咗手，转而投入咗富商姚武能嘅怀抱。后嚟适应定居喺泰国，成咗阔太。不过佢哋两个分手之后，仲系以好友嘅身份去共处。虽然所处嘅国家唔同，但系两个人有机会便会聚埋一齐，甚至嘉玲嘅老公啊姚武能仲同谢贤成咗好朋友。去年嘉玲喺泰国不幸病逝，谢贤仲专门送上咗白玫瑰嚟送别嘉玲，表示自己嘅哀思之情。恢复单身嘅谢贤好快就识咗第二任女友，同星出身嘅萧芳芳，当时风光无限。谢贤同佢因戏生情之后呢，两个人好快拍起咗拖，但系道不同不相为谋呢句话系真嘅。萧芳芳拥有好强嘅上进心，佢喺工作之余仲要继续读书，并且佢仲劝说谢贤要多学习。但系呢个对玩嘅时间都唔够嘅谢贤嚟讲，简直系太难啦。于是两个人仲系分咗手。谢贤谈起萧芳芳嗰阵，直言佢太过乖巧懂事，系个好女仔，唔应该俾自己耽误咗。过咗两段失败感情嘅花花公子谢贤，喺面对初代琼瑶女星殷真嗰阵，终于收咗心。谢贤系殷真嘅初恋，深陷爱情嘅佢同谢贤呢秘密领证，但系都并冇瞒天过海，仍然成为咗轰动一时嘅大新闻。但系婚后嘅两人由于分隔两地，好快发生咗矛盾。由于导演刘家昌嘅疯子行动，谢贤对殷真缺少信任，误以为佢背叛咗自己，于是选择咗退缩。仅仅两年就草草结束咗呢段婚姻。由于两个人藏住太多嘅误会，殷真虽然之后再嫁再离，喺面对采访嗰阵，仍然对同谢贤嘅感情呢感到十分遗憾。同谢贤嘅呢段婚姻有佢太多嘅意难平，殷真甚至谂起身都会流眼泪。不过好彩离婚之后嘅两人呢并唔系死对头，仍然成为朋友。谢贤仲会喺殷真生病嗰阵去探望同埋照顾。同殷真离婚之后，谢贤又遭遇投资失败同埋倒债嘅催促，可谓系事业爱情双失意。困巴嘅佢只好卖咗自己嘅楼，
估唔到揾到新住处，个房子就系迪波拉。作为港姐冠军嘅迪波拉，一时风头无两，谢贤都俾佢迷住咗。但系如此美貌多金嘅迪波拉身边早已经有咗男友，但系呢个男都谢贤喺佢甜言蜜语嘅强烈攻势下咧，迪波拉终于被佢打动。谢贤喺43岁嗰阵再次步入婚姻，当时婚礼花费咗200万，请咗半个娱乐圈嘅人，可谓系豪气十足。婚后嘅谢贤咧都有所收敛，佢将心思都摆喺事业上边，唔愿意同女演员有过多嘅接触。连顺风车都唔俾人哋搭，本以为谢贤就此收心，做上咗好老公。唔到谢贤仲系改唔到吃喝玩乐嘅性，喺1985年揸落咗1600万嘅巨额赌债。妻子迪波拉为咗收拾呢个烂摊子，只好揾赌王求情，先免去咗一半嘅债务。迪波拉同赌王嘅绯闻咧，都因此传得沸沸扬扬，甚至谢霆锋嘅身世都遭到咗质疑。生活中柴米油盐琐事，令两个人嘅相处咧极其唔愉快，三头两日都会产生争吵，再多嘅感情都会消磨殆尽。于是喺迪波拉揾到新男友后，谢贤同佢和平分手，结束咗16年嘅婚姻。但系同迪波拉以及佢嘅丈夫成为咗好朋友。沉寂咗好耐嘅谢贤喺69岁高龄嗰阵，又谈起咗爷孙恋。佢喺酒吧偶遇咗借酒消愁嘅 Coco。主动上去对失恋嘅佢嘘寒问暖，喺谢贤嘅猛烈攻势下，细佢49岁嘅 Coco 咧，好快同佢确立咗关系。两个人毫不在意外界嘅睇法，仲会一家人齐齐整整咁影相，可以话佢哋之间就争张结婚纸咧。Coco 陪伴咗谢贤12年，呢个时候谢贤已经81岁啦，而佢深感自己已经老咗啦，而小女友仲好年轻。于是在2017年选择同佢分手，得到咗2000万分手费嘅 Coco 低调咁前往国外定居，而谢贤喺经历咗5段风流史之后，最终孤身一人。睇起嚟风流成性嘅谢贤，却话自己十分专一，又因为佢同边个喺埋一齐嗰阵，就会坚定咁选择边个，并唔会脚踏两只船。谢贤面对感情并唔会拖泥带水，这个或者系佢喺分手之后，冇前任讲佢一句坏话，甚至同对方嘅老公成为好朋友嘅原因啩。成为通透嘅老顽童，仍然放唔低儿孙。谢贤后生嗰阵就鍾意玩，老咗呢仍然系玩世不恭嘅。佢鍾意骑摩托车，行喺时尚嘅前缘，并唔似一般嘅老年人暴气沉沉。普通老年人对生死都非常忌讳，但系谢贤睇落去却十分通透。佢觉得死冇咩大不了，都并唔希望自己可以长命百岁。谢贤觉得最后只可以躺在病床上边，无奈咁等待亲人探望，实在系太可怕啦。佢仲提前为自己拣好咗陪葬品，可谓系十分洒脱。可以话谢贤一世都喺度玩，一世都好洒脱。但系咁样潇洒嘅佢，到咗老年仲系有牵挂，仍然放唔低儿孙。而今嘅佢自己独居，冇同仔女同住。甚至保姆只会一个礼拜去一次，谢贤话自己一个人是可以生活的，但事实上他可能因为太过衰老，有个好几次煮住饭就出去了，结果连屋企着火了3次。住在大屋入边的谢贤面对无人陪伴，空溜溜的房，在屋企十分无聊，因此总是回忆过去，他留下了很多珍贵的照片，可以用来慰藉自己孤独的心灵，减少自己的思念。由于谢霆锋忙着赚钱，同他见面的时间越发少了，谢贤非常挂着自己的孙，但由于他们都跟着张柏芝生活，因此可以见面的次数都非常少，所以谢贤对他们十分挂念。老的谢贤面对细路曲折的感情都会变得十分感伤。谢霆锋和张柏芝、王菲两个人的纠葛令谢贤直言搞到满城风雨，大斥责之后呢，他又免不到十分自责，觉得年轻那阵对家庭不够尽职尽责，先令啲细路冇体会到家的温暖。到后来个仔谢霆锋冇咗属于自己的家庭，重新行上咗佢嘅旧路，令谢贤感触良多，话语间呢满是遗憾。个仔情感唔顺的同时，个女谢婷婷都冇收获到属于自己的爱情，佢喺恋爱之后单落咗个细路，一个人辛苦咁做住单亲妈咪。谢贤提到佢哋两个
便觉得心好痛。虽然可以同孙见面的时间好少，但系谢贤提到张柏芝嗰阵，仍然系赞不绝口，话自己对佢印象好好，佢系一个好妈咪，将自己嘅孙凑得好好。前冇耐端午节，就有媒体爆料张柏芝带住个仔翻到谢家去探望谢贤，都咁啱证明咗谢贤系值得令人尊重。如今谢贤被曝病危入院，佢曾经喺采访中提到会将自己高达90%嘅财产留俾自己嘅孙，足以证明佢对孙嘅偏爱之情。谢贤自己话佢系个有良心嘅人，唔好都唔坏，可以话谢贤一生咧既多情又专情，攞得起放得低，但儿孙咧仍然成咗佢心中永远嘅爱，永远嘅牵挂。好啦，今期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中意我哋节目嘅，麻烦点个 like 同埋点个订阅。我哋下期再见啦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